有一位算命先生，他算到自己在60岁之前有血光之灾，万万没想到啊，他真的在58岁这年突然身亡。家中的怪事接二连三的发生，就当众人都以为是卦象灵验的时候，警方的调查却发现了不同寻常的地方。那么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今天敏姐就给您说说这个发生在算命先生身上的离奇命案。58岁的周伟是四川南充一位有名的算命先生。2017年5月份的一天，他突然开始发烧咳嗽，就被家人送去了医院。起初家人都以为是普通的感冒，谁料想没过几天，周伟竟突然病重，抢救无效去世了。听闻周伟的死讯后，不少邻居都是议论纷纷，因为大家都知道周伟生前曾经给他自己算过一卦，说他60岁之前会有一劫，如果能度过此劫，他就能长命100岁，如果不能，那就会有血光之灾。不少邻居都认为周伟的死是因为他的卦象灵验了，但周伟的女儿却并不这么认为，她认为自己的父亲是被人害死的。这是为啥呢？因为在父亲住院前，他就发现过父亲的车子曾经被人动过手脚，小拇指般粗细的刹车线竟然被人剪断了，而且家里的门锁也有被撬过的痕迹。跟父亲说了这些情况，父亲呢还一直遮遮掩掩的，让女儿不要管这些事儿。在住院期间，女儿也曾询问医生父亲的病因，当时医生说很有可能是百草枯中毒所致。结合之前刹车线被剪断的事情，周伟的女儿才有了父亲被谋害的猜想。随后他便毅然决然地跑到警局去报了案。法医经过尸检后确认，周伟的体内各个器官都有百草枯的残留，他家里的一瓶止咳糖浆以及身上的一条内裤上也都提取到了百草枯。由此可以断定，周伟的死并不是单纯的意外，而是有人蓄意投毒。那究竟是谁和他有如此的深仇大恨呢？警方考虑到周伟的贴身衣物上也有剧毒残留，所以第一个怀疑的目标就是周伟的媳妇儿。作为夫妻，他是最有可能接触到周伟的贴身衣物以及生活用品的人并且在调查周伟人际关系的时候，警方发现周伟经常会和媳妇儿吵架，夫妻感情不怎么好。随后警方立马对周伟的媳妇儿展开了调查。面对警方的询问，周伟媳妇儿坦言，我和我丈夫的关系确实不怎么好，但我并没有杀害丈夫的想法周伟的贴身衣物平时也确实是我买的，但周伟去世时所穿的内裤并不是我买的。随后警方在周伟家人的配合下，对周伟的卧室展开搜查。这时警方在一个茶叶罐里发现了一张纸条，经过周家人的确定，纸条上的字迹就是周伟本人写的。纸条上写道，我前不久去南充广场和一个女人见过面，对方给了我一瓶止咳糖浆和4条内裤。而这个时候，周伟媳妇儿突然肯定地说道，是他，就是他，肯定是他杀了周伟。那么这个和周伟见面的女人是谁呢？